好，是真的解决了，还是延长战线呢？这怎么来解析？赶快请到我们的财经专家来到现场，徐老师温伟杰，伟杰早安。石团长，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安。是伟杰，这个周末很多人看得很开心啊，穿西又穿金，哇塞，连续对两个几大重要领袖的会面，感觉上好像一副现在世界和平了。对。但就像刚才专家说的，你觉得呢？到底是延长战线，还是真的解决了？台湾其实我们从几个点来做观察，然后这个川金会基本上有两个目的，第一个就是创造川普个人的历史，第二个叫做固庄。好，那固庄的意思呢，其实我们之前在节目当中特别提到，这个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在集团体之前呢，到了俄罗斯又到了朝鲜去，所以这一次呢，在集团体之后，美国很明显的要赶快跟俄罗斯总统普丁在礼拜五也见面了，然后结束之后呢，顺便也去这个看了一下这个朝鲜的状况，所以其实固庄的意味是非常明显。不过呢，根据美国的国家安全分析师指出，基本上这一次的 G20 会议这个对于川普来说，他的态度其实都是跟往常是一样，也就是说在谈判的期间，在会晤的期间，中美会晤的期间，基本上态度都没有改变，没有释出任何重要的，没有比较和平一点的，没有任何他的气氛是会比较和缓，但通常大家有没有发现在和缓的气氛之后，就是见面之后，大家都说见面三分情，对不对？所以基本上我不可能拿着枪来跟你见面，拿着刀来谈判，基本上不可能。好，所以大家关注的是，当川普回到美国之后，他的推特的发文。通常川普的惯性都是，我表面上先跟你，在大场合先跟你谈好之后，回过头去，我到了美国之后，我哪根想想。好像我让利太多，他就开始打，好像面子又挂不住了。他要开始这个发推文说，我要针对中国又如何如何。然后，这一次这个也有一些专家指出说要拉长战线。不过我认为拉长战线拖长时间不利的是美国，不是中国。那基本上川普这一次会打这个所谓的贸易战，他们想要的是速战速决。就没想到呢，计谋被中国识破，习近平就不理他，变成是一个这个持久战跟消耗战。那个这个对美国的这个内耗来讲是比较严重，所以他们只是见面，是不是？实际上呢，你说那些细节条约什么，其实老实说根本没有签，没错。所以后续还有的磨。这个基本上，这个市场上也已经预期到不可能会签什么重大的协定不过从目前川普放话的一个状况来说，它的频率非常的高，其实代表了他受到国内相关的反对的意见越来越大造成他民调的这个下滑，包括他的票仓，农民的部分已经开始陆陆续续面临到破产的压力。另外呢，在美国国内的国会议员，包括民主党跟共和党，也要开始去立所谓的法案，去禁止华为的销售。所以其实大家看到说，好像恢复美国去恢复对于华为针对美国企业的采购，看起来好像是一个利多，但实际上简单下个结论就是，我只让你买，不让你卖嘛。那华为不是笨蛋，那如果我卖不出去，我干嘛进这么多货？所以其实这个观察重点是来自于这样。所以其实大家在这一次的 G20 会议之后，基本上就是维持现状，没有改变。所以只是说现在大家都觉得，没有新加关税就是一个利多了，没有变坏，没有坏消息就是好消息的状况之下，造成市场上比较过度乐观的期待。所以还是要特别提醒大家这个行情等于资金加心理，不过心里面过度乐观的结果很有可能会在短线上面造成一些压力的这个套牢的压力的损失。好，不过对股市来说，对金融数字来说会有些什么样的变化，我们稍后45分前帮大家来解析。那当然现在这个氛围出来了嘛，所以大家希望是越来越乐观。好，不过对于财经面来说还有一个好消息，就是苹果说第三季要推新机但现在说传出来这个苹果公司他们的设计王竟然要走了，30年来一直是苹果产品的上亿的王牌，他叫艾夫，他离开苹果要自立门户。虽然说他保证了说苹果公司还是第一优先，是他的主力客户，但贾伯斯也走了，他也走了，接下来的苹果让人觉得蛮担忧。苹果最新产品才发表，幕后推手却惊传即将自立门户。According to the Post, Apple will be one of Johnny Ive's first and main clients.With Apple CEO Tim Cook pointing out that Apple will continue to benefit from Johnny's talent. 苹果首席设计长艾夫1989年在伦敦成立了设计公司，当时苹果就是客户。1992年他正式加入苹果，却遇上公司破产危机。直到1996年贾伯斯凤凰潮，才让艾夫这位奇才终于英雄有用武之地。从1998年 iMac 果冻机，2001年 iPad 到2007年震撼全球的 iPhone 全都出自他的手笔。Johnny, do you have anything to say on the first phone call?
It's not too shabby, is it? It's not too shabby. 2011年，贾伯斯过世，艾夫告别之音在追思会上难掩失落。He treated the process of creativity with a rare and a wonderful reverence. Thank you, Steve. 不过，贾伯斯生前有交代，确保整间苹果公司没有一个人能够干涉艾夫，让这位设计天才继续发挥创意。Of course, as designers, you live in the future. It's just we are so consumed by what we haven't done yet. 2014年，把手表与手机二合一，再度颠覆了3C 产业。没有贾伯斯这位黄金推销员加持，艾夫罕见亲自现身发表会。It's great to see you in person. That you exist. 不光是软硬体一把抓，就连公司大楼也随处可见艾夫的设计。苹果执行长库克坦言，艾夫无可取代。He was very heavily involved in Apple Park, the new Apple headquarters design. 正因为伴随苹果走过30年。艾夫选择出走的消息曝光，立刻让苹果股价下挫1%。在中国市场一片低迷，第一季全球营收下挫40亿美金之后，又传出首席设计师离开，让苹果的未来引起投资人担忧。三新闻综合报道。好，我这话题要来问伟杰了。这个关键的设计长走了，那库克又不这个，你知道贾伯斯又不在了。苹果说第3季有新机要登场，那这个新机还能让人期待吗？从这个最主要的这个设计长哦离职哦，我们可以比较针对于未来苹果相关的产品的研发跟设计会有一些担忧啦吼。那不过呢，这个我想也没办法，因为可能他们也找不到更好的施展的空间。毕竟库克跟贾伯斯的整个治理态度跟风格是完全不同，所以其实很有可能在守护苹果的过程当中也开始出现了一些不适应症，所以当然这一次的出走会震撼全球。那不过呢，我想苹果供应链我们还是这样子观察，基本上在今年的9月份推出的新产品的过程当中，我们认为在市场上的预估值上面他们会比较偏保守一些，而且现在从供应链端所传回来的一个回报指出，基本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近期的动态。那在这个供应链传出的部分，然后他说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进入到量产的阶段，但是首批的全球出货量会低于原先市场上的预估，会比去年减少2位数以上，也就是至少超过。还没发表已经先对，先把数字出来。对，而且是先从供应链端传回来。各位要知道，基本上在苹果新手机第3季9月份要发表之前的，大概到第2季的下旬就要进入到拉货潮。可是呢，到目前为止都没有看到明显的拉货潮状况，所以其实量产基本上还是有些疑虑。所以从供应链端传回来的消息，其实应该是有它的准确性存在。所以在今年的苹果手机的销售数字上面，恐怕还会面临到更加严峻的挑战，甚至呢，在今年的第3季度的苹果供应链当中，也很有可能会受到苹果新手机销售不如预期的影响，而产生了一些营收下滑，甚至在获利的部分也会有低于市场预估值的一个表现。